长流，流去不回头。就像我俩的爱情，一发不能收，生生世世到永久。像那江河水长流，浪滔滔岁月悠悠。深情更深刻，生生世世到永久。看那江河水长流，浪滔滔岁月悠悠。好多谢，非常多谢各位香港的朋友，多谢你们这么多年来的支持。好漂亮的花，我愿意借这束美丽的花，祝大家身体健康愉快，谢谢。谢谢。这么多年来第一次在香港开演唱会，真的非常紧张。有很多人问我为什么你都不开演唱会，实在讲我没这个勇气，二来呢我这个人生性比较偷懒，我觉得像以前人多唱歌一场只要唱两首歌，两首歌搞定，那时候最轻松最舒服。但是呢开演唱会说真的比较有发挥的机会，因为歌曲可以安排的多样化。那么我从进入歌坛到今年整整40年，那么谢谢好多姐，讲起来是很难为情啊，40年才开第一次演唱会真的丢脸。
陶导姐，真的这个舞台呢，对我来讲，就像一个寻梦园一样。40年来，我有好多好多的梦，有好多好多甜蜜的回忆，酸甜苦辣，一时讲呢也讲不清楚。那么讲起来以前的歌曲呢，很多流行歌曲，不外乎是情啊、爱呀、分离啦，你抛弃我了，抛弃我就算了，回头我也不要你。等一下真的回头，他又问了，给几砖回头啊？所以那个时候的歌啊，歌词啊，真的是脱离不了这个圈子。所以今天呢，接下来这一段呢，大部分是一些失恋的歌，为您带来头一首歌曲《今夜雨蒙蒙》。